康熙帝平定三藩。喂，小琪，辛弃疾要给我们讲康熙皇帝了。南明最后一个政权灭亡的那年，顺治帝已经病死了，他的儿子玄烨继位，这就是清圣祖，也叫康熙帝，他只有8岁。按照顺治帝的遗诏，有4个满族大臣帮助小皇帝处理国家大事，这4个大臣中有个叫鳌拜的掌管着兵权，他特别骄横跋扈。康熙14岁时开始亲自执政，这时期鳌拜与另一个辅政大臣苏克萨哈政见不同，为此鳌拜悔恨在心，要将苏克萨哈置于死地。禀报皇上，苏克萨哈欺君罔上，想分裂朝廷，犯的是大罪，我请求皇上把苏克萨哈处死。哦，苏克萨哈是前朝老臣，他又勤勤恳恳辅佐我7年，怎么会？我是为了朝廷的利益才请皇上秉公而断的。哼，欺君罔上的人眼下不是没有，苏克萨哈还是守规矩的啊。如果皇上不处死苏克萨哈，怕是不行的吧。哦，皇上若是不肯，我会天天来上奏的。哼，事后康熙帝深知鳌拜的势力不小，只好暂时忍耐，下旨把苏克萨哈杀了。从此康熙帝决心除掉鳌拜。皇上，皇上快来呀。皇上，皇上，臣有重要事情向您禀报。哦，鳌拜大人，随我来吧。皇上从哪儿弄来这么多小孩啊？哦，他们是我新招来的侍卫。皇上可真是有意思。哼，将来会更有意思。皇上有旨，传鳌拜大人单独进宫商讨国事。上，拦起来！啊，抓住他！你们干什么？哎呦！快拿绳子来，我们绑他去见皇上。来人呐！鳌拜被除掉了，朝廷上下都非常高兴。从此，康熙开始奖励生产，惩办贪污，使新建立的清朝渐渐强盛了起来。不久，有一件事又使康熙帝焦虑起来。哦，是什么事儿啊？是在南方的3个藩王。藩王？他们是谁？这3个藩王都是投降了清朝的明军将领，一个是吴三桂，另2个是尚可喜和耿仲明。哦，因为他们帮助清朝消灭南明和镇压农民军有功，清朝就封他们为平西王、平南王、晋南王，分别驻防云南、贵州、广东，人们把他们合称为三藩。在三藩中，吴三桂是最强的，他驻守在云南，自己说了算，从不把清朝廷放在眼里。康熙帝知道要统一政令，就一定要削弱三藩的势力。这时平南王尚可喜送来了一道奏章。皇上，尚可喜要告老还乡。哦，这倒是好事。好，我批准他的请求。皇上，他还有另一个请求。讲。他奏请皇上让他的儿子继承王位，留守广东。这个请求我不准许，命尚可喜和他的全家撤回原籍。康熙的决定触动了吴三桂和已经继承了晋南王爵位的耿精忠，他们也假惺惺地提出撤出藩王爵位的要求，来试探康熙的态度。依据二位藩王的请求，我决定撤销吴三桂、耿精忠的藩王称号。皇上，您这样做，吴三桂一定会造反的。吴三桂早有野心，他是迟早要反的。果然，在公元1673年，吴三桂起兵了。三桂为什么要穿戴明朝将军的盔甲呀？嗨，这是吴三桂为了笼络民心，他还在拥立帝的墓前假惺惺地痛哭了一番呢。毛毛，你还记得吗？是吴三桂把清兵请进中原的。没错，他是在骗人的。
吴三桂打得很顺利，接连攻下了湖南、四川。不久，福建的耿精忠、广东的尚之喜也反了，历史上把这次事件叫做三藩之乱。皇上，三藩一乱，整个南方都被他们占领了。是啊，命令定远平寇大将军、征南大将军和云贵总督兵分三路进军云南，围剿吴三桂。另外，暂缓撤销尚之信、耿精忠的藩王称号，瓦解三藩的势力。迫于形势的压力，不久尚之信、耿精忠就投降了朝廷。经过了八年的征战，秦军越打越强，吴三桂的力量渐渐消弱了。公元1678年，吴三桂生了一场大病，死去了。1681年，秦军攻进昆明，吴三桂的孙子吴世凡也服毒自杀了。